多谢前辈提醒，但火种对晚辈很重要，晚辈还是想去碰碰运气。你确定要去吗？蓝裙少女峨眉紧蹙，站在她的立场，她很不愿意谭云前去。若谭云遭到不测，那自己可就无法离开吞神雄渊了。晚辈确定。见谭云如此果断，蓝裙少女陷入良久的沉默。本尊也想前往助你一臂之力，可是本尊不能去，若去了，失去神力，本尊会被那些紫色恶灵灭杀的。本尊希望你能知难而退，本尊在此等你。闻言，谭云便点了点头，与蓝裙少女告辞之后，便飞下荒古神山，不多时便消失在少女视线之中。光阴似箭，3个月后，在灰蒙蒙的虚空中飞行的轩辕柔测试谭云。还有多久抵达？萧老说，以我们的飞行速度，预计1个时辰后便可抵达。就在二人闲聊之际，两人下方一座山谷里，正被宫至镇雄搂在怀中的公孙珊珊忽然抬头，似乎发现了些什么。他瞪大双眸，眼神中流露出极度激动之色。公子，你快看金云和轩辕柔。公孙珊珊指着苍穹中飞驰而过的谭云二人。哪里？宫至镇雄猛然抬头，发现果真是谭云和轩辕柔，这可让他无比激动。这激动的原因自是他垂涎轩辕柔的美色。宫至镇雄立刻祭出了一艘神舟，回首看向1200多名始元神界的天才。果真是他们，都给本公子上神舟，击杀金云，生擒轩辕柔。金云，你杀我二弟，我一定要亲手杀了你，为我二弟报仇。待众人领命掠上神舟之后，公孙珊珊亦是深吸一口气，掠上神舟。此刻，凌空飞行的轩辕柔向谭云传音：谭云，宫至镇雄驾驭神舟带人追来了，已出现在身后800千里外了。来得好，来得刚好是时候。我们只要逃进死神森林，杀他们和屠狗一般简单。谭云指尖神剑闪烁之际，便祭出极品人尊神舟，载着轩辕柔佯装神色惊恐、慌不择路的模样，朝死神森林方向疾驰而去。他之所以未将战利品下品天尊神舟祭出，是因为他境界太低，连人尊极品神舟真正速度都无法发挥的缘故。也就是说，不论谭云驾驭的是极品人尊神舟还是下品天尊神舟，速度都是相差无几。在谭云装作惶恐不安之际，神识意识释放而出，下一刻他眼神中便流露出难以遏制的激动之色。若儿，你发现了没有？宫至镇雄的神舟是极品天尊神舟。我发现了，这家伙不愧是始人至尊的坤孙，居然会有极品天尊神舟。是啊，待将他们引入死神森林，将他们赶尽杀绝之后，这极品天尊神舟就是我们的了。这次吞神雄渊之行，不仅收到火种，还得了3艘天尊神器神舟，不枉此行啊！在谭云二人传音交流之际，后方800千里外的神舟上，宫至镇雄骂骂咧咧：“妈的，被他们发现了！金云，这一次无论如何，你都死定了！”说罢，久等圣王境的宫至镇雄浑身澎湃神力，亲自驾驭神舟朝谭云急速追去。他的速度可比谭云驾驭神舟的速度快了不少。此刻谭云清楚，若是自己飞行的话，抵达死神森林需要1个时辰，而驾驭神舟后只需要短短1刻的时间。就在1刻将至时，宫至镇雄驾驭神舟已经出现在谭云身后60千里之处。金云啊金云，别做无谓的挣扎了，今日你是逃不掉的。我告诉你，待会儿老子逮住你以后，我让你眼睁睁看着轩辕柔是如何被我蹂躏的。谭云闻言怒火中烧，若对方只是骂自己，自己可以置之不理，但骂自己心爱的女人，谭云心头怒火便无法遏制。他继续驾驭神舟，
朝死神森林急速而去，同时猛然回首望向越追越近的宫至镇雄众人。宫至镇雄，我今日发誓，一定让你不得好死！让我不得好死？我好怕呀！你还真是吓死我了呢！就凭你这3等大赦的杂碎，也敢口出狂言，杀我们1200名圣王？金鱼，睁开你的狗眼看看，老子的神州上可是足有6名9等圣王，你不是要杀我吗？好啊，你别跑，来，我们都不想活了，你过来杀呀！宫至镇雄耻笑之际，身后1200多人亦是纷纷大笑起来。在众人看来，一人一口唾沫就能把这谭云给淹死。此时公孙珊珊想起惨死在谭云手中的弟弟，不由向谭云传音：金云，当初你在黎世英、黎世民万岁生辰大典上杀害我的弟弟，今日我公孙珊珊要将你千刀万剐，为我弟弟报仇。哼，贱人，看来你们真是姐弟情深呢。既然如此，我今日就送你和你弟弟去地狱团聚。谭云头也不回传音一句，便再不理会那公孙珊珊。10息之后，当宫至镇雄驾驭神舟出现在谭云身后10万丈之时，映入谭云视线的是一片汪洋般的森林。森林中一棵棵参天古树，最矮小也能高达10万丈，颇为震撼人心。小主子，前面便是死神森林。听着骁龙蛇传音，谭云回首之际，瞳孔一缩，只见宫至镇雄已驾驭神舟朝自己的神舟撞了过来。你们是逃不出我的手掌心的。宫至镇雄大笑过后，望着轩辕柔曼妙的身影，口水是不知不觉流了出来。杂碎，老子一定弄死你！谭云恶狠狠地想着。就在双方神舟即将相撞之际，谭云连忙开口：柔儿，死神森林内禁锢神力，你留下也帮不上什么，赶紧进入凌霄神塔。好，你多加小心。轩辕柔传音之后，随即化作流光掠入凌霄神塔之内。谭云一念之间，便将极品人尊神舟收入神界之内，而即化作一道残影掠上死神森林上空。就在此时，他发现灵池已被一股强横的气息所禁锢，无法再调动神力的谭云随即自虚空朝森林一跃而下，稳稳落在遮天蔽日的死神森林之中。旋即，谭云装出一副惊慌失措的模样，他刻意放慢速度，朝死神森林一路狂奔而去。操，这是什么情况？随着一阵咒骂，宫至镇雄驾驭神舟才刚飞到死神森林上空，这神舟便突然朝下方坠落。神舟上的1200多人亦是吓得不轻，额头上遍布豆大的汗珠。当他们想从坠落的神舟上腾空之时，却发现体内神力完全无法被驾驭，而且灵池还被一股莫名的力量给束缚。这片森林有古怪，大家小心，快跃下神舟，以防神舟坠落之后被神舟打死。宫至镇雄大声提醒着，和公孙珊珊一道率先跃下神舟。旋即，所有人皆安全跳下神舟，跃落在宫至镇雄身后。随后，巨大的神舟在坠落中碾爆了数棵参天古树，将大地深深砸裂，嵌在了大地之上。公子，金鱼在那里。公孙珊珊指着佯装气喘吁吁，正朝死神森林深处跑去的谭云大声提醒：所有人听令，神舟先不管了，都随我去杀惊云。宫至镇雄一声大喝，便带着众人向谭云追了过去。在追赶途中，宫至镇雄不忘叮嘱众人，要以最快的速度灭杀谭云，然后再离开森林。他总感觉眼前森林颇有些诡秘。在追赶途中，众人亦是有些心神不宁。他们发现这片森林是安静的可怕，仿佛连兽类都没有。当谭云故意放慢速度，深入死神森林100仙里之时，眼中金光闪烁。谭云决定
将他们再引得深入一些，然后再动手，一个都不放过。于是谭云愈发的装作慌不择路。卢飞，你肉身强悍，快追上他！好！叫卢飞的青年体型骤然暴涨至100丈，浑身肌肉嶙峋，充满强大的力量。卢飞双脚踏地，在地表崩裂之际，他每奔跑一步便跨越出1000丈之距，短短3息便出现在谭云身后。景云，你这个杂碎，我看你往哪逃！卢飞抬起右脚便朝谭云当头踩落。卢飞，轻一点，不要踩死他，我待会儿还好好折磨他呢。好嘞，去死吧！卢飞应声，右脚依旧朝谭云踩下。千钧一发之际，谭云身形猛然后仰，双脚一蹬，身体便倒射20丈，躲开卢飞这一脚。接着一跃而起，便出现在卢飞头顶之上，伸脚便朝对方脑袋狠狠剁下。在无神力可用的前提下，由于谭云拥有徒手撕裂7阶下品神器的狂暴力量，所以他肉身强大，无论是速度还是弹跳力，都远非卢飞等人所比。景云，你的速度怎么会这么快？卢飞的声音戛然而止，硕大的脑袋直接炸了开来，无头尸体喷薄血液，软绵绵倒在了森林之中。而这时，宫至镇雄他们已经追了过来。谭云自低空跃下，出现在众人面前。众人望向谭云，眼神中流露出深深的忌惮之色。从方才对方击杀卢飞的过程就能看出来，谭云的肉身力量极为强大。不过众人眼中仅仅只有忌惮，并没有恐惧，毕竟他们人多势众。谭云目光阴鸷，扫视众人，今日你们谁都别想跑！狂妄！不要怕他，都给本少爷上！宫至镇雄怒视谭云，缓缓抬起右手，朝身后之人猛然一挥。顿时，除了公孙珊珊等上百人留下来保护宫至镇雄之外，剩下的1100多人，有的手持神剑神刀，有的握紧神枪神矛，若潮水般涌向谭云。这杀戮一触即发。若换作平时，老子面对你们只有被杀的份，可现在你们在老子面前弱小如蝼蚁。杀！谭云双目闪烁森森寒芒，双拳紧握，便朝众人冲了过去。其速度之快，看得众人胆战心惊。一瞬间，谭云便撞在了一名身材魁梧的青年身上。那青年还来不及发出惨叫，便被撞了个4分5裂。几乎同时，谭云猛然张开双臂，从一男一女中间一闪而过，双臂骤然抽在了2人脑袋之上。只听砰砰2声，血雾弥漫里，2人的脑袋便炸了开来。无头尸体在巨大冲击力下倒飞数百丈，撞击在了一棵参天古树之上。他的肉身太强了，救命！接下来短短10息，赤手空拳的谭云杀入人群，犹若无人之境，每拳都会带走一条鲜活的生命。10息，400多人命丧黄泉。此刻公孙珊珊已吓得花容失色，身旁宫至镇雄也是瑟瑟发抖，2人四周的上百多人皆被吓得肝胆欲裂。他们万万没想到，谭云就像这杀人的绞肉机一样恐怖。公子，我们快逃吧！是啊，公子少爷，快下令撤吧，再不下令就来不及了。景云肉身强大，速度惊人。没错，只要逃出这片古怪森林，就算有100个景云也不是我们对手啊！所有人听令，快撤退，逃出森林！回过神的宫至镇雄当即下令，而就在这片刻功夫，又有上百人被谭云无情击杀。听到命令后，活下来的600多人缓缓掉头，追随宫至镇雄向外逃去。如今的谭云已经是杀红了眼，既然都追进来，还想逃，都得把命留下。